天赐的声音第三季即将迎来第一阶段荣耀金曲之争。在之前的两期节目中，十位华语乐坛实力歌者历经舞台试炼，迸发出耀眼的光芒。其中周深和康姆士乐队、胡海泉和西林娜依高分别斩获前两期推荐金曲。在本期节目中，常驻音乐合伙人和飞行音乐合伙人将再次打乱重组，强强组合蓄势待发，荣耀金曲之争即将开始。天赐健康瑰宝，滋养音乐新生，欢迎收看浙江卫视2022大型励志音乐节目《天赐的声音》第三季。本节目由东阳光生虫草独家冠名播出，我是陈欢，向各位问好。本期已经有五组强强组合，并且已经确定了他们每一组的出场顺序，来争夺《天赐的声音》第三季第一阶段的荣耀金曲。此刻，让我们正式开启本期荣耀金曲的争夺。好的，首先欢迎大家来到我们天赐搭档的环节。我们第三期呢，规则有所变化，我们现场呢是可以进行自由搭档。在各位的面前有1到10号的签号，各位依次上前抽取自己的签号。好了，谁想第一个先来抽？就近吧，就这样吧。好，那 Angela、艾琳，好了，来燕碧老师。还不错了，毕竟有10个号码嘛，还是比较靠前的。哪一轮出，或者你给我安排什么，随便你们给我什么样的牌子。我们将根据各位抽取的签号，按照1号到10号的顺序进行出场顺序的选择。签号靠前的合伙人意味着拥有更大的选择权。有请抽到1号的音乐人。哎，这是你。1到5代表着第三期的出场顺序，请选择。3号，叶明老师选择第三组出场。接下来有请康姆士乐队，请选择你们要的出场顺序。5个吧，我最后一个吧。好，我选5，因为放在最后面最舒服，可以休息9点。啊，海泉哥。请选择。那我就在冰冰后边。别，你在2号。怎么了？是你想要的是吧？几个想要，那就跟我合作就行了哈。哎，对了，在选择出场顺序的同时，各位如果有心仪的合伙人，也可以站到他的身边。当两位站定在同一张桌子时，表示两位确定组合，组成搭档。接下来，有请4号的音乐人。选择2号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对，这里可以自由搭配啊。对不起，我真的是一个那个就是赛制完全不懂的人，但是我有想合作的人。哦。你想合作的是？拜。哎呀哎呀！哦，你们要合作，你想跟他合作？嗯，好，对，好吧。就像你当时绝情的没有选我一样，那你感受一下。我们俩塑料了，反正。我觉得他们很有一种自由的气息，我喜欢这样的气息。好，接下来请选到5号的音乐人，来，请选择。如果你有想要合作的，站到他边上。我都想合作，不行是吗？呀，这话说的。然后站上来2号，我还是让别人选我。好，接下来有请6号音乐人。没想到，虽然抽到6号，我居然还可以第一个演。现在没人选这个是吧？没有人。第一个演的话，这个周深特别恨我。换一个吧，先找一半吧。老梁，哎，对我也是这么想的。老梁，你看，确认过眼神，确认过眼神。哦。一个是诗人，一个是很魔幻现实主义，这两个
放在一起可能是一首很魔幻的诗。他是十号吗？你是十号。接下来请选到七号的音乐人。哎，是我。好 ，Angela， 到我这里来吧。其实我已经有答案了。哇，这是第一次常驻的合作。对。第八位音乐人。不会那个一号排位又留给我吧？那一号送你了。心里那一个选择安云港，不是很想第一个出场，然后呢，穿我的这个衣服跟港哥的衣服好像也还挺搭，哦，真的很搭。这是啥意思啊？这是啥呀？好，两个剩男，快，周深，请做出你慎重的选择。哎呀，都这样了。我们俩就直接来这儿吧。来，其实我真的很开心，我终于可以做个我一直以来都特别想做的事情，就是和 rapper 合作。好的，我们五组音乐人已经搭档完毕，在此我们要公布获得推荐金曲的音乐人特权。第二期推荐金曲的获得者的飞行嘉宾是我们的希琳娜一个。知己知彼，你拥有一次提前试听其他某一组 demo 的机会，试听时间30秒。哦，知己知彼。最强助攻啊，你可以提出一项和音乐舞台相关的需求，导演组会满足你。比如说，可能要满天放那个花呀、啊，是吧？要50个伴舞啊，是吧？一寸光阴一寸金，你额外拥有1个小时舞台排练时间。哦，谢谢，太感谢了。大家在舞台上的排练时间永远都是不够的，多一个小时其实会起到很大作用。我还挺羡慕这个特权。哦，我把这张卡称之为“苍天饶过谁”呀，因为这张卡的内容是换顺序。乾坤大挪移，你拥有改变出场顺序的权利。哇，你这个太戏剧化了。现在有请周深和盖兰要行使你们的权利了。你咋在？你几颗？我刚才是说的，我说如果跟你换，你肯定不会生气，是吧？我怎么不生气？企图跟我换位置，想都不要想。四号吗？哎，你不要打我回去。真的给挡回去了，真的挡回去了。来了啊！啊，预备走。飞行吗？我跟你说，绝对不能行，绝对不能行，绝对不能行。收拾收拾，赶紧走，快搬家，搬家。